马差不多开了90-100公里，大概要单趟上来差不多就要3个小时的路程。来回200公里挣万元，有妈搏命送货养四子。大伙开车上山是边呼吸新鲜空气慢慢开，但这个单亲妈妈可不能这么悠哉，她必须把这些货抢时间送到司马库斯才行。每天天色还没亮，凌晨3点她就得起床到新竹果菜市场备货，为独立拉把4名2岁到7岁的幼子。娇小的她得开着比自己高2倍的3.5吨货车送货到司马库斯部落。司马库斯位于新竹深山，从卫星地图看来，要到达部落就得突破这9弯18拐的蜿蜒山路。而从竹南到司马库斯，这样玩命拼搏，来回6小时一趟，可赚近万元。他一周送1到3趟，看起来好赚，有时还会被赊账。小朋友因为还没上幼稚园，有时候留在家里怕会吵，然后就会绑带着上去送货，边开就边吐着上去。我是还好，我是觉得小孩子比较辛苦了，要跟我上去送货比较可怜一点。送货空档还帮妈妈经营早餐店，孩子放学后又要照顾小孩，直到深夜才能歇息，每天睡不到5小时。因为太累了，然后打瞌睡，结果我就是撞到3臂啊，然后自己就吓醒了，车上还有载小朋友警员，然后他们就是帮我拦车啊，帮我换轮胎，想说就连小孩子都不要管，就是能够上睡一点整天这样子。不一定是部落的菜色，像我们住家也需要的那一种，他也是尽全力的帮我满足了部落的要求这样子，不是他在他的范围之内哦。问他最开心的是什么，他说只要看到小孩的笑脸，再苦都忘了。